根据策反时的法定，共有三道山石锁定我，两个元仙境的不足为惧。不过真仙境的这位，如果隐藏了修为，就可能是真仙境巅峰，甚至更高。信息太少，暂时无法确定跟踪者。也罢，我已经备好了15种应急预案，方便及时应对。这就是信中约定的见面地点。南州不愧是人族气运汇聚之所，都开始追求精神需求了。不过神识锁定解除，这就现身了，我还什么都没做呢。依然是你、九巫师兄，怎么是这个老狐狸？他跟着我，不跟着师父做什么？而且那两个元仙境的也消失了，这又是怎么回事？小心隐藏在地面追踪，没有发现别人，应该也没有暴露、保险起见，我们得掌握主动，有这个法宝在，两人一并杀了也不是什么难事。师兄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哎，小九担心你独自外出不安全，托我暗中相护。想不到，哎，师弟，你向来洁身自好，怎么升仙后突然性情大变，往红尘俗世里钻呢？师兄，你误会我了。吾辈炼气师一心求道，岂会恋慕俗世污浊？我停在这里是另有原因。什么原因？常州如此繁荣，凡人温饱不成问题，这些人却脚步虚浮，跟恶鬼似的，着实古怪。哎，想不到师弟如此单纯。师弟自母晚将与师妹近千年，一直很寂寞。我这个做师兄的，确实不该过多苛责。总感觉他在想一些不礼貌的东西啊。确有一些人阳气虚弱，寿元无多，像被妖族吸食了精气。而里面正好有三个妖怪，一个真仙境，两个元仙境。方才我没能一眼看出，师弟，你的眼力不错呀。我升仙之后，确实眼力有些长进。看来师兄跟踪我的，就是这两个元仙境的妖怪。师兄，事关重大，我们是否马上返回门内禀报？师弟何时变得跟长寿一般思虑周全？此事目前只有推测，却无证据。不如先暗中探查一番，若确有其事，咱们联手除妖，护一地清明，岂不美哉？师兄，果然是义薄云天。就我师父轻易就能发现我与师父的细微不同，我必须更加克制。不能越行半分。末世三姐妹加场表演马上开始，走过路过不要错过呀。加场表演，来师傅，看看这个新鲜的。幕后之人为了引师父入局，
真是煞费苦心。师伯一起行动就是安心，竟然抓到了妖怪吸食人族精气的现行。父王，话说这么熟练，他们到底吸食了多少精气啊？你们没中姐姐的万香迷魂物，难道你的修为比姐姐还高？那至少是真仙境巅峰，怎么会跟一个浊仙在一起？妹妹们，先杀了那个浊仙。师弟，保护好这些凡人。妖气和修为的法宝，掌柜的，他打伤了我的两个妹妹，小兰姐姐，你也要为我们做主啊！敢在我店里，师弟，千万保护好自己，我绝饶不了你。九无师伯应付得了吗？不对，现在好像我比较危险。该死，离得这么近，我要是使出浊仙以上的能力，肯定会被九无师伯发现端倪。也就是说，要用师父的人设跟那个妖怪对战。怎么这么能跑？为了装师傅，我饶命吗？没事儿，他跑不了。万飞小可恶集成了。不妙，琴声中竟然暗藏无心水，主将令人窒息。虽然以我本身的天仙境修为足够抵挡，但显然师傅这个浊仙是抵挡不了的。九无师伯，你怎么还不回来？